炎炎夏日，很多露营的小伙伴在帐篷里面太热怎么办？如今它来了，它就是专门针对户外露营设计研发的便携空调，今年的最新升级款，来自西屋。你只需要接一根排热风的管子连到帐篷的外面，大概6平米的帐篷，10分钟左右就很凉了。声音也很小，只有40多分贝，非常适合晚上在帐篷里睡觉的时候使用。它内置松下制冷压缩机，小小的一台机器制冷功率达到了325瓦，耗电的功率却只有60到100瓦。选配它们的电池底座，可以用5到7个小时。当然，如果你有户外电源的话呢，还可以再续6到10个小时。不仅如此，你可以看到它的前头还有一个环形的照明灯，看上去非常的有科技感。顶部呢还有2个 USB 的充电接口，这些都是很贴心、很适合户外的小细节。